临产是指产妇已进入产程，怀孕时在不同的阶段会有很多不同的反应，有时这些反应也是有所预示的，是有它们出现的原因和作用的。分娩不是突然发生的，在临产前总会有各种各样的征兆，提醒每一位准妈妈分娩即将开始了。以下是产妇临产的五个症状，产妇们千万要注意了。第二，规律宫缩。一般快临产时会通过胎心监护仪监测宫缩变化，如宫缩间隔时间、宫缩强度、持续时间，越接近分娩宫缩强度会越来越大，到分娩前宫缩压力可达 80% 到 90%， 甚至可接近 100%， 而且宫缩持续时间也会越来越长，长的接近1分钟。但若是真的要生了，此时宫缩的频率是有规律的，若没有规律，宫缩压到了100也不会分娩的。第三，破水。羊水破了之后，大家是能感觉到突然控制不住的，有一股水从阴道处流出来。注意，羊水是无色味的，量大的准妈妈可能会有温热的感觉，但量小的准妈可能只会逐渐有湿润的感觉，这也是很准妈分不清这究竟是尿液、分泌物还是羊水的原因。第四，见红见红。未先兆临产症状一般发生在分娩发动前24到48小时内，由于成熟宫颈的子宫下段及宫颈不能承受宫腔内压力而被迫扩张，使宫颈内口附着的胎盘与该处的子宫壁分离，毛细血管破裂而少量出血，与宫颈管内的粘液相混合而排出，呈见红，是分娩即将开始的比较可靠征象。第五，骨盆下降。临产前数日孕妇常感腰酸下坠感，快要分娩时胎宝宝的头部会下降到孕妈妈的骨盆腔内，此情形俗称为胎头下降，因此胎头下降就意味快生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